根據紐約市特別毒品檢察官辦公室嘅消息，警方喺 Bronx 區嘅一處公寓逮捕咗2人，並查獲咗近25磅毒品同一把槍。檢察官辦公室稱，逮捕行動係喺一次臥底調查中進行嘅。據稱，嫌人向一名臥底警察出售咗可卡因。警方搜查咗 St. Lawrence Avenue 1460號地下室公寓。喺搜查過程中，警方查獲咗近25磅帶有 Playboy Bunny 標籤嘅毒品，以及一把裝有擴容彈匣嘅9毫米口徑手槍。2名嫌人被指控多項罪名，包括1級管制物質非法販賣罪、非法持有槍支罪、1級同3級管制物質非法持有罪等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